一个冷知识：从广州到深圳，时速150的动车比时速310的高铁还要贵。但当你觉得时速310的广深高铁7毛3一公里还可以时，你会发现时速350的京广高铁只要4毛5一公里，那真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这趟从香港西九龙到广州东的 G 字头高铁列车，用的是时速250的车底，全程不超过250不说，有一大半的时间都在130多到150多之间。但它的票价已经达到了每公里1块2毛2，这令人震惊的单价只能在广铁或港铁的地盘才能看到了。哎，您猜怎么着？我今天真来坐这个车了。此站连接香港西九龙站。各位旅客，广铁优彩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归宁城站。The next station is Guangmingcheng. 各位旅客，广铁优彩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东莞南站和。 Dear passengers, the next station is Dongguan Railway Station. 各位旅客，广铁优彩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长亭站。 Passengers, the next station is Changping Railway Station. 呢個講下笑嘅 QQ， 我都冇錯過你呢個富人家嚟，我從來有一手數點乜都冇。睇嘅只要100隻小咧，就一隻大。各位旅客，廣鐵優彩提示您，前方到站是廣州東站。 The next station is Guangzhou Railway Station. 各位旅客，前方就係廣州東站。 呢
啊！